如今已经37岁的马苏近照曝光，出席某活动。不过还没结婚的马苏就已经开始发福，肚子一坨肥肉。不少网友称马苏的将军度真是太强劲了。马苏经历了年初的夜宿门风波，确实是低调了不少。作为演技派的他，希望有更多好的作品吧。如今已经37岁的马苏近照曝光，出席某活动。不过还没结婚的马苏就已经开始发福，肚子一坨肥肉。不少网友称马苏的将军度真是太强劲了。马苏经历了年初的夜宿门风波，确实是低调了不少。作为演技派的他，希望有更多好的作品吧。如今已经37岁的马苏近照曝光，出席某活动。不过还没结婚的马苏就已经开始发福，肚子一坨肥肉。不少网友称马苏的将军度真是太强劲了。马苏经历了年初的夜宿门风波，确实是低调了不少。作为演技派的他，希望有更多好的作品吧。如今已经37岁的马苏近照曝光，出席某活动。不过还没结婚的马苏就已经开始发福，肚子一坨肥肉。不少网友称马苏的将军度真是太强劲了。马苏经历了年初的夜宿门风波，确实是低调了不少。作为演技派的他，希望有更多好的作品吧。